咋打工嘞？白就便宜啊！就广东，哎，我广东火。没赚钱不能干，没生意呀呀，反正又老挣到了。我们领不了白头。在那边有点搞不透，在那边多嘛，大家老绝啦。都好。我这过去村了，在那边有个大白叫我老塞呀。在那有蛋弄了要去吗？老去呀，老板菜炒好。哦。这种好白用高科。现在看我有钱，哎，这么白，这就。哦，都吃都没白吃哦。太爽了，大姐。